命啊！自从和老公花5万在农村买了一个豪宅，真是人生无常，大肠包小肠。这个鞋子都湿掉了，烦死了！这下雨都下到1个星期了，还在下，估计要下1个月哦。天气预报说，真要下1个月。这怎么办？怎么弄？我们的蘑菇屋太可怜了，都是清泥巴。最近看评论区有很多粉丝朋友留给我们的建议，我都有看到，谢谢你们。还有看笑话这个朋友，你是吃饱了撑的没事干吗？今天我就来跟大家讲讲我们为什么回农村生活。我相信还有很多70、80、90跟我们一样的人，有工作的地方没有家，有家的地方没有工作。我和老公从恋爱到结婚18年，除了怀孕生孩子在农村2年，其余时间全部都在城市里面打拼赚钱养家。在融不进的城市里面谋得一席之地，简直是太难了。有些人打工一辈子也买不上一套房子，有些人付了首付也过得紧巴巴的。因为口罩的原因，更是难上加难。他乡容不下灵魂，故乡安不了肉身，从此便有了漂泊，有了远方，有了乡愁。我们不想让故乡变成他乡，我们不想等老了才能回家。家里有老人，有孩子，我们也想多陪伴他们一些，不想留下遗憾，所以我们决定回农村，改造一个自己喜欢的房子，弄一个自己喜欢的院子，建造一个属于自己的家。日出而作，日落而息，这就是我们向往的田园生活。我希望最初是你，后来是你，最终也是你。我鞋都很脏了，很湿了。来，我给你洗一下。不能让你的轻碰，我的不忍笑话是一场游戏。我希望最初是你，后来是你，最终也是你。我不爱你，谁爱你？不能让你的轻碰，我的不忍笑话是一场游戏。动不动？来，太重了。
一栋豪宅，从此开启了改造老房子的艰辛路程。老房子原来是这样。天梁撞断了。今天没下雨，来帮姑丈把茶摘一下，明天就叫姑丈帮我们把蘑菇屋的石子铺一下。我从来没摘过茶，也不知道这样摘对不对。我摘茶的样子还是很溜的。早餐最爱的豆浆粉，你们那里有豆浆粉吗？这个面好吃吧？好吃啊。现在举菊和姑丈在铺塑料薄膜，防止以后地面反潮，也不知道这办法有没有用，评论区可以告诉我。下了10几天的雨，你看这里长了一颗西瓜，给它挖起来，种到后面去。以后就有西瓜吃了。西瓜种在这里，过一段时间看它会不会长出一个大西瓜出来。蘑菇屋第一颗西瓜，拖拉机进场，今天请了3台拖拉机，1台挖机，又是一笔不小的开支，不过比人工省钱。And I find myself wondering what did happen to the last 10. I ran away with my life, fast forward, never turn back again. It's kind of funny that the more we pass time, the more we need to set them rewind. And 19 was the year I had to leave you, but now I'm seeing all the signs. Is this really happening? I can't believe it's true. I'm just as surprised as you. Is this really happening? I can't be too sure, but one day I'll be yours again. Life lessons come 1 in a dozen. The other 11 get something from nothing. I sit here looking for an answer. Maybe the biggest question was in the last chapter. You gave me the soul I have today. Without you I never could have moved away. But now I see what you teach. I do believe I always should have stayed. Yeah. Is this
really happening? I can't believe it's true. I'm just as surprised as you. Is this really happening? I can't be too sure, but one day I'll be yours again. One day I'll be Life lessons come one in a dozen. The other 11 get something from nothing. Life lessons come one in a dozen. The other 11 get something from nothing. Life lessons come one in a dozen. The other 11 get something from nothing. Life changes, just open the door. One thing's certain, I'll always be yours. Is this really happening? I can't believe. 真担心这石子会不会太多，太多就要背出去。挖机进场，这个大家伙效率就是高，3下2下就是这么牛。一台挖机顶10个工人还是划算。我总感觉这个石子太多了，可是他们不听我的，根本就不用这么多。现在开始铺小院的石子。挖机真的很厉害。上山下河他都可以，关键是一天的工资比白领还要多。我读书的时候怎么就没想到去学开挖机，那我人生就开挂了。再扒拉扒拉几下，再度昂几下，里面算是好了。现在出来弄外面房间和大厅。我就说石子太多了吧，现在还要再挖出去，所以说不听女人言，吃亏在眼前。现在只能把多余的石子铺路，最后一点扒拉一下完成。今天终于把所有的石子都给它铺好了，现在就等着做打水泥了。喜欢看我们改造蘑菇屋的，记得点赞关注哟！自从和老公回农村花5万买了一栋豪宅后，就一直下雨，改造老房子就这样被下雨天影响进度，烦死了！由于下了1个月的雨，到处都在发洪水，桥都快被冲垮了。给你们看看我的蘑菇屋门前的风景，是不是很美？这里农村的朋友请回避，城市的朋友给你们介绍一下，这是我们农村养的鸭子。我们农村的鸭子腿比较长，还会飞哦。因为要运装修材料不方便，所以我们花了4600买了一个电动3轮车。在农村有了3轮车，做什么事都比较方便。这不，今天帮故障搬玉米就用上了我们的3轮车。做农民真的很辛苦，这么好的玉米才卖1块钱1斤。今天带我们家的新成员来蘑菇屋，来福第一次坐3轮车居然吐了。哦，你都吐了！哇，你都把早上吃的面吐出来了，来福。这家伙居然晕车。这个小家伙非常粘人，带他过来熟悉熟悉蘑菇屋，以后这里也是他的家了。